好了吗？来看这边，最和最外层和最内层，所以最外层是外面这个最大，这里最大最外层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啊，还有很多啊，还有里面还有很多啊，还有一层，还有一层，还有一层，然后一直点，一直到最里面最内层内，哪里是最外层？是不是这里？是不是这里啦？啊，最内层呢？是不是这里？啊，结果呢？怎样？来，那你注意看这边喽，注意看这边喽，注意看这边了。来，这是最外层，这是最外层。最外层几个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几个，对不对？来，往里面找，再找一层，再往里面找一层，再往里面找一层，再往里面找一层，找到最里面的一层，是不是还要减8？这样看得懂看不懂？啊，那我问你呢，你往里面找的，你一直减8，他们相差就越来越。我问你呢，这一层差几个而已啦，差8个，听得懂？懂哦？啊，你一直往里面就差8个，减8，你减8当然差8个啊，啊，你一直减8，一直是越差越多。对。那总共差多少？40个。所以这里总共差40，这里要差40哎。40，错，怎么会是5层？对。你差40，是因为你一直减8，才会变成差40减40嘛。没在动脑筋。你会差40，是因为你一直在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减8。啊，你减8，所以这个5呢，是你减8减几次？这个是5次。那5次是不是找出新的5层？你减一次又一层，减一次又一层，减一次又一层。啊，你忘了什么？对啊，所以你还在怎样？啊，这1是指最外层。对，指最外层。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总共就是有一共有6层，写上。所以里面有几层？6层。哎，里面有5层。啊，还在加1是最外层。对。好吗？好了，课本合起来我才知道好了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好，来看题目了。最外层美边跟美边
来，所以呢，注意看哦，多8个是指谁跟谁比？这里跟这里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？最外层的美边，美边懂不懂？这里是美边，所以一边几个，现在是美边个数哦，所以这是最外层的美边个数，这里是最内层的美边个数，会不会？让我注意看哦，那你往里面找。我已经一直讲美边了，你还在当成是整层，这里是，所以数这个边边，数这个边边下来哪里6啦？你这里8哦，所以这里减26哦，那个8是指什么？是这里几个比这里几个呢？到底懂不懂啦？那我请问你，他比他？哦。他比他多2，对了，他比他多2，所以他比他少2，对，所以这里要算往里面找要减2，在里面一个边边，在里面一个边边，在里面一个边边，所以减2，我跟你差2个，你又跟他差2个，又跟他差2个，又跟他差，所以我们2个这里差几个了？几个了？是差8个，会不会？会哈，所以来注意看咯，来，往里面找，减2，再找，减2，一直找，减2，一直减2，会不会了？那一直连，然后再累积起来，减8，所以共几个减2？4个，所以8除以2，4，对，好，摊开写。好，收工。好，来看黑板。我还没有要讲哪一题啊，我只是复习啦。来，这个地方我画这里叫什么？美边，对，美边。那如果我是这样子画呢？画完一个边边，注意看咯。我这样子呢，我这样子画叫什么？整层。所以记起来，一个叫边边，全部叫整层，会不会？会哈。那请问你如果这里呢？所以现在有几层？1、2、3、4，4层对不对？好，我再画一层，5层对不对？那请问你呢？如果这里是5嘞？我给你的东西叫什么？我给你的东西是最里面那一层的美边，美边你要放中间，就可以上下左右去找了，懂不懂？所以美边放上面嘞，对，实心，你才刚写完，这是实心，这里嘞。对，好厉害，会哈，所以呢，那我请问你，那外面，所以这个边边嘞，这个边边嘞，这边边嘞，这边边嘞，所以呢，内外边差2个，内外边
差2个，内外边差2个，内外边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每边都知道就可以往下面找整层，找整层，找整层，找方法呢？所以呢，这里40、48所以全部嘞。怎么那么快？找中间乘个数。为什么可以找中间乘个数？为什么可以找中间乘个数？你在什么？你们在说什么？为什么可以找中间乘个数？干嘛要找中间？因为你找到中间之后，你就可以分出左右两边啊。找中间的目的就是要1分为2分两边，找中间就要分两边，你就发现这边是大的，这边是小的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？所以他比他多吧？他比他所以就找出来一边多一边少，多的给少的变成跟中间一样，会不会了？懂不懂意思？为什么要找中间？因为一边多一边少，多的给少的会变成跟中间一样。为什么要找中间？一边多一边少，多的给少的会变成跟中间一样，懂不懂了？所以你就找中间乘个数，来40、48变32，减16就给谁？对，就是一边多一边少，多的给少的又变成跟中间一样了，多的给少的，多的给少的，通通都变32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就找中间乘个数，会不会了？有没有更快的方法？每边放松，再来呢？然后呢？对。好所以等于会不会了？来，你左右比一下，少了几个算式？总共少几个？5个。我这里只有1个然后再来就是加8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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、2、3、4、5个算式全部都找到了。这里嘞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要9次要9个要9个才能算出每一层这也只有5个9个5个会不会？会不会？所以哪一边比较方便？真的会？真的会？真的会？确定？会哈？好，再来。所以这里讲完，再来。我没有叫你翻课本，不要管课本。来，新的，来新的，这个东西你就看不懂了，这句话你就看不懂了。我跟你讲鬼头发长长的，然后眼睛红红的，然后呢，嘴角流着血。那我这样子想，你会觉得恐怖吗？不会因为你根本就没看出那个样子来。所以人家用叙述的，用文字叙述，你没有办法感受，所以我才跟你讲，你不画图，你很难感受什么叫做长宽什么正加一列，你感受不出来什么叫长宽正加一列。你很简单嘛，你就随便来看这边了，来我随便画一个方正给你看，我画简单的，每边3个好了。好，每边3个。好，每边3个对。好，来长宽正加一列怎么画？会变成什么样子？你知道吗？长你就一列一列数啊，1、2、3啊，
横的数啊，1、2、3啊，横的3列，直的3列啊。那长宽增加一列嘞？什么？哦，这里再增加一个1、2、3啊，这样子哦。哦，这里要，横1、2、3，横的3列你要再增加一列啊。1、2、3啊，所以你会发现，长宽增加一列就是排出什么形？对，所以这想去。好，这是多 L 型。我们写多还是写排？不，应该写多吧？这是额外多出来的啊，所以要多一个 L 型啊，对不对？写多还是排？排啦。哪一个好记？哪一个好懂？那是多排啊。好，多排 L 型。好，这样懂意思了吗？懂不懂啦？来，你就清楚干嘛？直的1列、2列、3列、4列，横的呢1列、2列、3列、4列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啦？所以就是多摆了一个 L 型，会不会了？会哈，会哈。好，再来，哦，这题你不画图，你一定不懂。一看题目觉得好复杂，你不觉得吗？一下子剩下，一下子不足，这一看就知道很麻烦了。好，来想画面，来一开始哦，想画面。好，就跟有时候你莫名其妙有没有读书的时候莫名其妙笑出来，因为那个画面在脑袋浮现，有没有？好，想画面啊。棋子摆成一个实心方阵，所以一开始先摆成一个实心的方阵，一开始是实心方阵。想象，闭着眼睛，我念你想。好，有一个实心方阵哦，不管几个就是实心的正方形啊。脑袋想好了没？想好了没？一个实心方阵哦。好，那摆完之后呢，外面还有21颗还没摆上去。站在外面，还在塑胶袋里面，还没有拿出来的21个，懂不懂？那我就多排一列，长宽都多排一列，就是摆成 L 型啊，摆到最后发现不够6个。好，想象，有没有想出画面？你有没有想到你自己在里面拿着棋子在摆？有没有想象出来？有哈。你一直摆21个，开始又多排一列，排，后来发现，少了6个。来看黑板，一开始是实心的方阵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用这样子画图，我用这样子表示。其实它是棋子啦，可是慢慢画又不知道几个，我不知道怎么画，所以我就用这样子画。一开始是摆成这个形状，会不会？会不会？那外面这里还有21个啊。好，还有21个，懂不懂？啊，这21个要干嘛？再摆进去怎么摆？对哦，这都摆哦，都摆哦，是摆 L 型哦，有没有听？是摆 L 型，不是整个围在旁边哦，懂不懂？所以是摆 L 型哦，1、2，一直排到这里，排下来，然后再排过去，转过去，转，啊，结果发现怎样？这里不够6个哎，这里不够6个哎，我把这里的每一颗有没有？这里都摆进去，摆成 L 型，摆进去，这里跑去哪里？你知道吗？是不是这边？是这边。从这里排到这里，懂不懂？从这里排到，懂不懂啦？会不会？真的会？那我请问你，这里排完之后还不够，对不对？那要多少才排够？啊，所以排到这里21，然后还不足6个啊，所以总共排完要几个？21加6，所以等于27，会不会？到这里会不会？会哈。好，到这里你会。好，那再来看咯。
再来看咯，这里21排到这里21，然后这里还差6个，看得懂？懂还是不懂？好，那懂了之后来，我请问你咯，看这边，好，你数这一排跟数这一排，只数一边，只数一个边，会不会一样？再来我问你啊，这样我问你了，27，你有发现这里都是对齐里面，这里每一颗都对齐里面，这里每一颗也，只有一颗没有对齐嘛，所以你就把那一颗怎样？先减掉，再来呢？为什么要除以2？心仪头抬起来，不要趴着，所以除以2是因为你这里对齐里面，我这里也对齐里面，所以除以2等于。恭喜你啊！你知道这一个边边几个？这一个边边所以13乘，一共有散在外面的还有，所以加起来总共190个棋子。会了，好，来一步一步来，先画一个实心方针。好，因为是实心，所以涂满。这题很难哦。好了吗？再来，多排一列。多排一列怎么排？多排一列啊。多排一列做什么事？排 L 型，所以从哪里开始放？从哪里开始放棋子？对，这里1、2，点点点点点，好，到这里都对齐。然后呢，准备转弯了，凸出来，然后再开始对齐，开始排到后来怎样？少6颗，少6颗，是少6颗要怎么写？好，画好了没？再来呢？再来做什么事？开始算啦，再来怎么事？再来怎么做？为什么要减1？我这个这一颗是哪一颗？对，所以这颗写上去，没对齐，写上去，它没有对齐里面，会不会了？到底懂不懂啦？懂后，所以呢，就26刚好是对齐里面正方形的边边嘛，所以就要怎样？对，来除以2，所以等于13，所以13是哪里？这里写上去，这里13，这里也，对齐里面正方形，写上去13，好，写完就可以算了，来，所以等于，还有散在外面的，所以等于190，收工。好，听得懂，下次叫你做你不会做哦。来，第2题换你自己。好，先画一个正方形，涂满满。好，再来27个，27个人在外面。好，来准备要多排一列，排成 L 型。
开始排，好，画出转弯那一颗，再排，对齐，开始排，哎，你怎么排到那里？你们应该看题目，排完之后会怎样？剩下2个人啦。所以你排几个？你排几个进去？25个，没错，25个，会了哈。那再来应该会了吧？确定？好，25要先选哪一个？嘿，转弯没有对齐的，转弯这一颗没有对齐里面，懂不懂？所以还有24呢？除以2，找到什么？我知道是12是什么啦？里面的每边懂不懂？啊，所以里面摆满了12乘以，所以等于外面还有25还是27？27，所以等于收工。会难吗？要画图哦，我没画你要画哦。会不会？好，不会的举手，我要再讲一次的。会的举手。好，举高。那如果下次错了，谁的问题？谁的问题？你们都说会啊，每次都这样子，都以为听，你会了就回家不练啊。自己回家你要怎么练习？不是擦掉，你要先解释，手放，先解释为什么27减2是25是什么？干什么？摆 L 型，你25颗是拿来摆成 L 型，懂不懂？再来为什么减1？转弯没对齐，再来呢？为什么除以2？因为对齐2个边边，会不会？会啊，所以是不是找到12是什么？里面的每边啊，12乘12是不是实心？平方是不是实心？啊，实心再加外面，所以你要一步一步解释给自己听，为什么要减2？为什么要减1？为什么要除2？为什么要12乘12？为什么要加27？啊，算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懂不懂？这是哪里？啊，对，就是你刚刚画的这里啊，就是这里全部啊，头抬起来啦。这里是哪里？25是哪里？对，摆 L 型，对，会不会？会哦。那27是哪里？对，是还没有摆进去之前，在外面的，懂不懂？懂。那为什么减1？这个没对齐，会不会了？啊，为什么除以2？因为这里有对齐，这里也有对齐嘛，对齐2个边边了，会不会？会哈。那所以12是什么？就是对齐的嘛，会不会了？所以你要自己跟自己解释，懂不懂？好，今天晚上回家讲给妈妈听，为什么这样子？